很多朋友的汽车呀，在踩刹车的时候都有异响。同样呢，也有非常多的粉丝啊，在评论区问我，这种异响应该怎么样的处理啊？因为这个问题涉及的知识面比较广，以及实践当中遇到的问题比较多，所以呢，今天啊，就给大家完整的做一期关于刹车异响的视频，帮大家解一解困惑咯。首先呢，刹车异响的类型，在我们踩刹车的时候呀，一般会出现叽叽叽的响声、咕咕咕的响声，还有咔嗒咔嗒的响声。那么刹车异响出现的情况有哪些呢？有的呢是冷车响，有的呢是热车响，有的冷车也响，热车也响，有的呢上高速公路响，有的呢下高速公路响，有的呢前进档踩刹车咔嗒响，有的呢倒车的时候踩刹车咔嗒响。那么哪些车型响呢？奔驰、宝马、奥迪、凯迪拉克、大众、丰田，还有大部分的国产车都有这种响声。如果你的刹车系统的零部件有故障，或者是有安全隐患，今天这条视频啊，不对已经有故障车辆产生的异响负任何的责任。首先呢，我们来分析一下刹车异响的不同类型是哪些原因带来的。第一，叽叽叽叽叽叽的高频异响，它一般来源于刹车盘和刹车片经过磨损以后，刹车片的边缘和刹车盘的沟槽边缘这种非常小面积的接触而带来的这种高频的异响。其次呢，我们的刹车片和刹车盘在经过高温以后呢，刹车片表面产生了钙化，就导致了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的摩擦系数不够，踩刹车的时候呢，带来的这种高频的异响。咕咕咕咕咕咕的声音呢，一般来自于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的摩擦系数特别大而引起的这种低频的咕咕咕的声音。一般呢，常见于更换了刹车片或者是更换了刹车盘以后，刹车片和刹车盘摩擦系数不匹配而带来的这种情况。然后呢，在我们挂前进档踩刹车的时候产生的咔嗒响，或者是挂倒档踩刹车的时候带来的这种咔嗒响呢，一般情况下呢，是我们的刹车片呀，在我们的刹车卡钳里面运动而带来的刹车片的铁背板和刹车卡钳之间撞击出现的声音。这种声音呢，是正常的且是安全的，大家应该这么去理解。第二个内容呢，我们要来了解一下为什么会产生刹车异响的原因。其实我想告诉大家，在2010年以前，所有在世的量产车辆呀，它的刹车系统呀极少产生异响，而且它的刹车盘的寿命啊非常长，这来自于一个行业的规定。过去的刹车片里面呢，含有大量的石棉和石墨，石棉和石墨的参与呢，就会让我们的刹车片呀变得相对比较软一些。那么刹车盘硬一点呢，软的刹车片和硬的刹车盘呢，也能够产生非常好的摩擦力，而带来非常好的制动效果。但是呢，因为石棉会导致生产人员有肺部的职业病，同时呢，也会给驾驶车辆的人员呢带来致病的这种隐患。石棉禁止使用以后，石墨的配方占比降低以后呢，我们的刹车片的摩擦块就变得特别硬。这个时候，为了达到非常好的刹车效果呢，只能改变刹车盘的配方，让我们灰铸铁制造的刹车盘变得很软，这样呢才能保证刹车系统的安全。也就是这一原因呀，带来的变化产生了非常频繁的刹车异响。大家都知道，刹车系统的原理呢，就是通过我们脚踩刹车踏板，让刹车片呢紧贴我们的刹车盘，让车辆行驶的动能呢变为热能散发出去，以实现制动的目的。那么当我们的刹车盘的配方变软以后呢，刹车片和刹车盘在磨损的过程当中呢，刹车盘呢就非常容易起槽。在起槽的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的刹车片在刹车工作温度升高或者是降低的时候呢，刹车片的边缘呀就会和我们刹车盘的边缘产生摩擦，这个时候呢就带来了非常大的高频的异响，也就是叽叽叽的异响。当我们
更换过了一副非原厂的刹车片，或者是摩擦系数和刹车盘并不匹配的刹车片以后呢，它们之间呢又会产生低频的咕咕咕咕咕咕的声音。所以刹车片和刹车盘的配方发生了变化以后，因磨损带来的高频的异响是正常的。其次呢，刹车片如果更换的摩擦系数不够的话呢，带来这种低频的异响呢，也是非常常见的现象。至于我们在车辆前进踩刹车的时候咔嗒响，或者是车辆倒退踩刹车时候带来的咔嗒响呢，就是我们刹车片的铁背板和我们的刹车卡钳之间呀，肯定要有一定的间隙。这样的间隙呢，是防止刹车片在热胀冷缩的作用下，热胀呢导致呢刹车片和刹车卡钳之间呢咬紧，而无法保证我们良好的制动效果。所以呢，前进和倒退踩刹车的时候异响带来的这种咔嗒声呀是正常的，心里不要慌。因为改变了刹车片和刹车盘的配方以后带来的这些异响，我们怎么样去解决它呢？怎么样让它变得不响呢？解决方案呢有如下几个方面。第一，更换全新的刹车片和全新的刹车盘。因为我们会发现呀，当我们新车买来的时候，头5到10万公里刹车异响基本是不发生的，因为这个时候呀，我们的刹车片呀还没有产生表面的钙化，还有呢，我们的刹车盘呢也并没有产生太多的沟槽，所以这个时候呢，刹车异响呢就很少。当然，全面的更换刹车盘和刹车片会减少异响的可能性，但是这样的投资啊，个人看到底是划算还是不划算。那么比较简单的解决方案呢，就是通过打磨刹车片的边缘，来减少刹车片和刹车盘热胀冷缩的不同阶段而带来的这种小面积的接触而产生的这种高频噪音。通过打磨呢，是成本最低的一种方式，但是呢，复发率呢非常高。通过更换刹车片能不能解决刹车异响的问题呢？它只是方法的一种，哪怕是专业人士，他都很难帮你推荐一个全新的刹车片，而让你的刹车系统不至于产生异响。所以呢，通过更换刹车片来减少踩刹车异响的问题啊，只能通过不断的尝试调整，找到最佳的效果。当然，这种方法呢就会比较累一点。最后呀，大家的刹车异响到 4S 店去，到修理厂去解决的时候啊，都会听那些师傅们和技师们告诉大家这是正常的现象。我想告诉大家，确实这种异响不是通过人为的方法可以一劳永逸的解决的。这个时候呢，请大家体谅我们的维修技师和我们的维修师傅，他们并不是水平不够，也不是不想帮你解决问题，但是呢，这种异响给大家带来驾驶感受上的酸爽，我也真的没有太好的解决方案给到大家，不好办呀，不好办。